美味的烤物不停地进出烤箱，3级警戒延长到7月12号。餐饮业生意雪上加霜，在嘉义市有业者考量员工生计，推出9宫格精致餐盒，各种口味花样的寿司一次满足饕客味蕾，甚至还开发出新客户。因为现在疫情的关系哦，那客人没办法来内用，那我们现在就是设计了几款便当让客人来选择哈。那我们最主要我们还是考量到这个菜色的搭配的丰富性，还有它的营养均衡。那我们尽量就是都是以烤的为主，以烤的为主。所以说我们还是走比较清淡的路线啊，跟我们一般我们在店里面用餐的那个菜色的这个设计是一样的。那我们设计的这几款，就是说，价钱有比较高的，也有比较平价的，都可以供消费者来选用。都是烤的鱼跟烤的鸡腿哈，然后这个是比较清淡的哦，那个蔬菜啦，哦，那个胡麻豆腐啦哈，这南瓜这个都比较清淡的一些菜色，哦，所以这个算是比较平价而且比较简单，女孩子也比较喜欢。那还有这个寿司跟沙拉也是，这个都是比较受女孩子欢迎的一个款式哈，就是沙拉哦跟那个寿司完全就是轻食的一个概念。那这个便当呢是比较算是豪华的哈，这两个算是比较豪华，就是说有一些商务客哈，可能他会需要比较丰盛的一个呈现哦，那我们就是有这两款让客人来选择。那这个是我们这一次特别设计的一个9宫格的一个便当，那一格都是一口菜，所以有九种不一样的那个菜色来去做变化这样子。然后他们本来就是做的卫生还不错，然后又加上在脸书上有看到，所以今天朋友叫我来帮他买，这样子。本身他们的那个黄金寿司就不错啊，很好吃。不同美味的菜色，便当也分为平价和价位较高的精致美食2种，更推出适合女性食量与营养考量的餐盒，反而在疫情期间吸引许多的消费者抢购。记者辜凯杰、辜世生嘉义采访报道。